司机呢不仅是载着这个客人的安全，同时还能够帮忙救人吗？这事发生在下班的尖峰时刻，救护车载着病患前往医院途中，但是呢在新北市中和这边遇到了大塞车，刚好正好这是一辆大都会客运在附近，这名热心的司机赶快按喇叭加上广播，要求前方的车辆让路，让救护车顺利通过，这表现值得大家帮他按个赞。救护车十万火急要载病患到医院，遇上路口塞车，正值下班尖峰时间，车太多，动弹不得。驾驶长按喇叭，但前方车辆似乎不为所动。喇叭没用，驾驶改用广播提醒，要大家别挡路，车子才渐渐散去，让救护车能快速通过。当时下班尖峰时间，车流量大，后面有救护车想过却过不了，司机立刻做出反应。旁边有救护车啊。当时那位热心驾驶邹秉成到客运公司服务一年，但已经不是第一次替救护车开道。公车车大嘛，所以前面的车其实不见得会知道救护车在后面。那所以就是当下就一直在广播说后面有救护车，请赶快前进这样子。司机反应机警，按喇叭加上广播帮救护车开道，优良表现值得嘉许。记者刘世伟、周瑜如新北市采访报道。